Hello，我是只会卖工具而不会使用的田鸡。今天要跟各位老板说的是，这一组已经改版了，改版的地方就在这边，这两只加长，这两只已经加长了，然后还有这个螺丝牙没有那么深了，这样会比较硬一点。然后 Force 跟 SMA 可以拆的，这 Force SMA 啊、正时齿轮啊那些都是用这支来拆。还有那个另外那一边有弹簧的那一个也是用这个拆，其他可以用这种拆，就是正时齿轮。然后跟各位老板说明一下，这正时齿轮它包进去的时候是包到8分满，其实这种也是一样，这种也是一样的，这种只是盖住。看不到而已，所以都是一样的，所以一定要包到8分满，就是这样。跟各位老板讲一下改版的地方。我是 TG 工具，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快来找我。